学堂。嗨，朋友们，晶晶姐姐来喽！哇，你们看，今天我带来了一个超级大的拖拉机。哇，我要迫不及待的想把它拆开了，和我一起动手吧 ，Go！哦，是个绿色的车车，哈！哇，你看，拖拉机的后斗，哦，车轮的盖子，轮胎，哦，三个，四个，这里还有轮子的盖子。哇哦！你们看，所有的零件都在我的周围啦！我要动手把它们全部组装好。现在我们要把最中间超大的两轮子全部装进去哦，嘿，要用这一个轴先放好。哦，把它翻过来。哦，车车前面还没有挡泥板，我们来把挡泥板安装好吧。叮叮。我们来把烟囱安装好哦，坐的地方可千万别忘了哦。哇哇，前半部分全部组装完成，接下来我们要把后斗装好，要用到这个架子哦。哇，后斗装好啦，连接一下。哦，最后三片咯，围栏。贴纸。哦，时间来不及了，朋友们，我们要赶快坐上车出发。启动，前进。